华晨宇来录歌手啦。3月21号，华晨宇现身长沙参加歌手的节目录制，虽然素颜出镜，但状态看起来十分好。一身棕色外套搭配马丁靴，同款新春最潮单品，快 get 一下。这期竞演，华晨宇带来了原创歌曲《降临》，唱出春暖花开、万物新生的感觉。真的让人静心。芒果捞新闻，花花今天也是气场全开呢。报道。